那开机以及配对的方式非常简单，我们开机马上蓝牙就做连线了，不需要任何的账号密码或者是配对，一开机蓝牙就连线了，即使相机是分离的还是使用蓝牙连线。 OK， 好，那这边看到我们的拍摄界面，好，我们这边有镜像功能，有那个间隔拍摄的功能。间隔拍摄的部分呢，它的间隔时间可以设定成15秒、2分钟或5分钟。那拍摄的样式呢，可以间隔只做照片的间隔拍摄，或是动画的间隔拍摄。那当然也可以快照加上动画的间隔拍摄。那间隔拍摄的好处就是可以让我们相机自动拍，你都不用管它，让它自动拍摄。OK， 那在我们的播放界面里面呢，我们有三个很不错的功能。第一个功能是拼接照片，那我们可以选择一个日期，然后有十种的版型可以选。那选择我们喜欢的版型，然后采用，它就会拼接出一张很漂亮的照片。那拼接另外一个功能是拼接动画。它一样可以把每一天自动帮你剪接成一段短片。那我们可以选择这段短片的背景音乐，总共有四种背景音乐可以选。以及呢，我们可以设定这段短片的时间长短，短是30秒钟，正常是1分钟，长的话是5分钟。那选择的背景音乐时间长短，我们选择一天日一个日期，那按开始，它就会自动帮你剪接成一段有背景音乐的影片。那这以上是我们相机的一些功能的介绍。